足太阴脾经，穴位起于隐白，经大都、太白、公孙、商丘、三阴交、漏骨、地基、阴陵泉。血海、鸡门、冲门、腹射、腹结、大横、腹哀、石窦、天溪、胸腔、周龙等穴，止于大包，共21个穴位，左右相同。隐白在足大指指甲根的内侧角，大都和太白分别在第一指趾关节内侧前后的赤白肉际处，大都在关节前方，太白在关节后方。公孙在太白后一寸，第一指骨底的前缘赤白肉际处，商丘在内踝前下方的凹陷处，内踝高点到胫骨内侧髁下缘是13寸，三阴交在内踝高点上3寸，胫骨内侧后缘，漏骨在三阴交上3寸，地基在漏骨直上4寸，阴陵泉在胫骨内侧髁后缘凹陷处，这四个穴在一条连线上，由股骨内上髁到尺骨联合上缘的水平距离是18寸。血海在髌骨内上缘上2寸。在骨内肌的隆起处，鸡门在血海上6寸，绷腿时在骨内肌肌腹隆起的近端，冲门凭尺骨联合上缘，距任脉3寸5分。腹射在冲门上7分，距任脉4寸。腹结在腹射直上3寸。大横在腹结直上1寸3分，平其中。
父埃在大横直上三寸。这四个穴都旁开任脉四寸。石豆平其第五肋间隙，天溪平其第四肋间隙，胸乡平其第三肋间隙，周荣平其第二肋间隙。这四个穴都旁开任脉六寸。大包在腋中线上，腋窝与第十一肋之间，第六肋间隙中。足太阴脾经的常用穴位有隐白、太白、公孙、三阴交、地基、阴陵泉、血海、大横、大包。